哦，这个好玩，这个好玩，这个好玩。灯送啊，懂。哦这个游戏呢叫做谁是卧底，哦，这个好玩，这个好玩，这个好玩。每人会拿到一个词，其中有一个人的词是不同的，轮流着讲一个关于这个词，一个描述，然后我们来猜谁拿的那个字条跟我们是不一样的。没问题啊。我先撞个瓶子。我好，跟格先开始啊。 Lady， 灯灯啊，懂。有灯，人有灯。送啊，懂。哦，会很多东西。啊，它是金属。有一副很神奇的眼镜儿。哦，啊，哼，哦，投票吗？现在？投票吧，投票。等等，你的送是什么样的送？就是速度很快，多么快啊！很快。一般人都快吗？还是就应该挺快的。好吧，好，我们投票，三3、二， 2、1。啊？跟我不一样。为什么他是选我呢？我认为是一星，而且我知道我猜一星应该是那个角色。那你也得跟着我们走。啊，可以吗？是这样的吗？必须这样。必须这样。好的，我跟你们走，好吧？啊，是什么？你是吗？我们应该都一样啊，我们3肯定都一样。都是这个吗？我是变形金刚。变形金刚。变形金刚。我是钢铁侠呀。You what？ 这里边没有我。是吗？我感觉只有你。